来哟，好了，回来白羊学这个DIO 的很漫长的整理废片又要开始了这我已经给它抛光了，用好了，有无？然后今天我们就稍微要很简单的 DIY 把它组装，或者是连胶都不用胶了，但是我就当成是一种记录这种日记这即马咱要先来那个抛光这我进前上一集我把它弄好了，好，开动。首先来，我们先来抛光，这即马抛光前抛光后去看这之前有用到迄个擦水，你知道？用着电啊，毋知迄个刹车油啦，有小可捡迄落的。这个我们直接稍微把它抛光一下，不然要来组装白羊雪在拍东西就是无咧跳镜的来看这个，这个镜状这小可刮伤还蛮严重的。我跟这以后想到我再来再来甲研究。卖了。好，这方向灯小可甲切者，有切有保庇这进前较早若小可有泥残伊的痕迹搁伫咧。继续弄一些点抛光膏。好。刚刚要捞安尼。精装好，来，那我们现在就开始来组装，这就简单的啦。白龙雪咧拍这DIO 迪奥起家的，我们就这样子。这是副厂的它有左右边这是一看知影。好，这个所在你要把它堆上，堆上之后，倒要倒开嘛，小可有兴奋的感受呢。螺丝就这样子，伊这差不多短短安尼。伊这原厂的是有一个斜口800，因为白羊雪这个螺丝买不到，就这样直上砰砰，好，2颗瞬间完成这种教学基本上是免教但是白羊雪在拍片就是我喜欢的事物，我会把它做得很详细。好，2边都完成了，袂歹来，后来发现，因为这副厂的灯壳，我要甲加一个迄个防松脱的垫片 screw washer， 要不然的话，它的锁的时候变成锁袂安的啦。因为它这个它会顶住，所以你锁起来的时候滑起来较袂麻车。所以我现在慢慢知道说。较早再去滑起来，现在灯壳它会麻，就是这样子。我不要来加这边嘛是，因为它这个，你讲伊的内底这个灯具它是比较凸来前面，伊变成色的时候它前后它包进去的时候你等有压缩味，安尼就袂安尼滑起来就袂麻车。好，然后后来这个迪奥这个部分这个所在。伊这副厂迄当中这两公的啦，这个有一个有一个螺丝遐破的，破之后我们就是用最困难的方式把它锁上。我会记，这车顶是哪倒用袂去，这一对内底带较着，所以这拍这片嘛是爱拍的，因为这个已经好几十年没有装了，反正搁藏入去。大顶要先倒呢。是大顶要先倒无啦，假惊。然后它前面上面这个卡榫先对上去，对进去，有那遮暗，奇怪，这照讲这是无什么技术性对呢。对啦，嘿啦，上去啦，对不对？然后上去之后，你要看这边是不是外凸，这个不能太外凸，所以这个要往后推进去，无迄电路会伤翘所以这个东西基本上这嘛是你若是该用迪奥，这个是要稍微要
学习一下哦，有好无歹。它这个勾进去之后，然后呢，它这边伊遮有遮圆你要用一个这个动的，动了之后，结果发现这一颗螺丝稍微太短，有袂哦，袂哦，袂呢，拄啊好，因为它只是暂时固定，让这个灯具不要前后而已。好，完成了，谢谢收看。